我叫叶阳天，看似一无是处的 loser 一样，在学校里笨手笨脚，经常沦为笑柄。不过我有两个秘密。一，我 loser 的样子都是伪装出来的，实际上我是智商在线的富差大。不过比起下个秘密，富差带什么根本不值一提。我叶阳天是神。那么咱们赶紧把成仙合同签了吧。